现代台语版圣经耶利米书第8章。上主讲，到迄时，人要将犹大的诸王、官员、祭司、先知，以及耶路撒冷住民的骨头，对亡年摕出来。迄日日头、月亮、星辰的下面，这个天体是遐个人生前假意服侍军队、卜卦拜拜。遐个骨头，无人会阁甲因捡去台，画伫涂骹诚做肥料。这个邪恶的民族剩落来的人，伫我甲因流放去的国家，无想要阁活落去，宁可死。上主万军的统帅安尼宣告。上主吩咐我对伊的子民讲：人跋倒，减无要爬起来；减毋着路，减无要活倒转。恁遮个耶路撒冷人是安怎？恁一个对我不忠，就一直背叛我。恁若固执爱欺骗，毋肯反悔。我注意甲因听，因拢无讲实话。无人为着家己所做的歹事反省讲，我哪会做即款歹代志？恁逐个人拢活起行家己的路，亲像战马冲入去战场。空中的鹤知影照季节迁徙，放假。婴仔甲燕嘛知通照时间耍位，我的子民竟然毋捌上主的命令。恁若会讲，阮是有智慧的人，阮有上主的律法。其实，律法教师已经用因白贼的文笔歪曲律法的意思。遐个有智慧的人会拄着见效，会惊吓，会受审判。因弃杀上主的话，哪有甚物智慧？所以，我要将因的某互别人，因的残垣互人占去。因对上卑微的到上有权势，拢笑伤不义之财，连先知甲祭司拢行为诡诈。我的子民受到伤害，因拢无要无紧。因讲平安无事，平安无事，其实拢无平安。因做可恶的事，减在见效。因实在有够袂见效，因为亲像别国的人，互对敌刣死。我甲因刑罚，因会完全毁灭。上主安尼宣告：我要互因拢无收成，葡萄树无生葡萄，无花果树无结无花果，树叶拢焦去。我互因的拢无去力。上主安尼宣告。人民讲：咱若还坐伫遮，咱着烧招来去坚固的城，死踮遐。上主咱的上帝注定要甲咱消灭啊！伊要互咱啉苦水，因为咱有得罪上主。咱期待和平繁荣，毋过逐项拢无顺利。期待医治的机会，毋过惊吓忽然来到。战马砰砰吼的声对单传出来，勇壮的马咻咻叫。大地因为因的声震动，对你来要毁灭即块土地甲地上所有的一切，吞灭这个城镇甲内面的住民。上主警告伊的子民讲：我要派袂当用法术控制的毒蛇去恁遐咬恁。我相信甲无药通医，我的心神衰懒强要昏去。听对真远的所在传来，
上主减无伫锡安，锡安的王减无伫城内。我的同胞哀叫一声。上主讲：因是安怎拜雕刻的偶像，拜外邦父母的神明，惹我生气。我的同胞讲：收成已经过，热天已经结束，毋过阮还未得到解救。我认为同胞受毁灭心碎去，我非常悲伤，惊吓失神。记咧减无乳香，遐减无医生，我的同胞哪还未得到医治？